草原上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。这次大掠中原，能够和九大部族一起同进退，兵危之胜，亘古未有。来，喝！门徒还没来，哥哥说他在放生。 放生？老师呢？是。 无寸铁的战俘来取乐，算什么英雄？哼，他们都是我嘴里的羊，我喜欢怎么吃就怎么吃。我们的日子已经不多了，在第一场大雪到来之前，我们必须回到草原上。父啊，连年对中原的掳掠不是长久之计，与其让他们抢劫被魏军分割消灭，不如趁这次结合了这么多的兵力，我们可以一鼓作气把魏国的良田变成我们新的牧场。 当然，这一切还要您来拿主意。您才是草原上的主人。门徒，你不要再杀战俘了。是。我们在这儿呢。只有打过很多年仗的人才会知道，战场上没有勇士。 有的只有死人和疯子，讲感情。傻瓜，当初不是你，还有我们几个，最钟情的就是你呀！爹，该喝药了。不喝药，我要喝酒。好，那我给你倒酒。 我不喝这个，我喝那个。怎么还是药啊？哎，第十二击虚，因敌而制敌。木兰把打仗的兵法用来对付他老爹啦！都是你们，没事教他什么功夫？整天舞枪弄棒，女孩子家吗？ 军压境，各乡军户悉听皇命，更护出粮，军户戳钉，上下齐心，抗击全虏。曹大友，在。花虎，在。爹，你身体不好，你去不了。没什么去不了，这是军户的责任。杨继，杨文才。 马文。
轮到咱们老哥俩上阵杀敌打仗喽。爹，喝点酒吧。家里还有点钱，放在我床下的罐子里了。你霍师傅给你定了门亲事，过了年就把婚事办了。别再舞刀弄枪的了。孩子家吧，有一天你发现天上多了一颗星星，那就是我找你娘家了。你娘走了这么多年，挺寂寞的。替他赔罪。花家的人只会在战场上打，要打下辈子做个男人。窃盗不计多少，斩！亲戚百姓、监居人子女，带妇人入营，斩！妄说阴阳巫蛊、鬼神塞降，斩！无辜京军呼叫奔走，斩！耕仆失侯，犯业失侯，擅速他伙，斩！第三哨，到土家屯子征粮60万担，起行！你们要记住，这块军牌绝对不能离身，生要见人，死要见牌，记住没有？是。姓名？叶萧。花狐的儿子，花木兰。专心点。谢谢。领完军装，去第三营。花木兰。啊？嗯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啊！我是替我爹来的。你不会吧？啊！小虎，小虎，嗯，小虎。女人是绝对不允许在军队里面的，这要砍头的。啊！你是要连累我们整个村子吗？所以你
更要替我保密了。你是要我提早去陪我爹是吧？啊，小虎，你一定要帮我。你知道我爹一来，那就是有去无回。可，啊，费小虎，过来，过来呀！你听我的吗？听。早知道你会用这招，我都可以听你的，但有件事情你得听我的。少说话，少笑我。为什么？你笑是，我没笑是。哦，还有，眼睛别睁那么大。为什么？我们的眼睛哪有那么大？是你眼睛小吧？是你眼睛太大。哎。哎呀！李浩，这儿都得听老子的。小虎哥，听说刚刚那个是银主的侄子，叫胡奎。小白，哎，小虎哥，木兰哥，秀才，大肥，小虎哥，木兰哥，喂，木兰哥，小葫芦，木兰哥，木兰哥好。我们两个想要跟你们两兄弟换一个床。为什么呢，小虎哥？因为木兰哥喜欢靠边安静一点的地方。好的，坐下，给我上一堵钱。来个豹子，要杀。哎，烂泥爬出一只龟，狐假虎威叫胡奎。以后就叫他乌龟。对，就叫他乌龟。人类之术，各自回营。黑风，我这样不辞而别，爹不会怪我吧？军营里面鱼龙混杂，长官徇私护短，你爹的脾气他也受不了，对不对？不对。新来的叫什么名字？原来只跟马说话，不跟人说话呀。至少我不会偷听别人说话。那你就当我是匹马就好了。我叫文泰，这匹叫朱月，你这匹叫什么？他叫黑风。黑风，你呢？我是花木兰。这匹马好，帮我忙，过来。你知道这匹马很厉害的，他立过战功呢。是吗？你知道叫什么名字吗？叫什么？花木兰。文泰，来。花木兰，来。木兰哥，这是文泰。小五，文泰，我哥哥，大肥，我弟弟小葫芦。你们好。秀才，哎，你好。画什么呢你？媳妇儿，咱家的。你娶媳妇了？我还以为你画他呢。咱家就咱一男丁，五爹让五早娶亲。帮我画。好，来来，我是要笑还是不笑？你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男子汉从军死就死，老是哭什么哭？哎，小白是为了给他娘治病，才把他自己卖给隔壁大爷，替他儿子从军。结果出门前，长男的病还没治好呢。又输了！他奶奶的，你哭走了老子的豹子！你哭什么？你娘死了吗？你说什么？你不许说我娘！你干什么啊？你敢！
你要打，就到战场上打。嗯，我的木兰哥，我爹也病了，我们都回不去。你娘知道你孝顺，她会疼你的。文泰哥，他好了。谢谢。进！进！攻！进！找死！进！攻！进！进！攻！进！进！攻！进！攻！说有温泉吗？带我去。你是哪个营的？啊？问你呢。处理了吗？他就知道是个女人吧。起来了，起来，快来看，快来看。铁队，舅舅就是跟他们训练的时候被偷的。当朝国舅的玉佩遭窃，现在交出来，砍手，要是被我查出来，砍头。搜。脱衣服。快，快点，快什么？衣服脱掉，快点。脖子有什么？快脱。你愣着干什么？快点！说你呢，快！快点说！快脱！脱！后面那个，慢点！快！还想什么？把裤子脱了，脱了！是我偷的，抓过来！玉佩呢？弄丢了。弄丢？肯定是拿去卖了。在哪儿？想不起来了。拖出去斩！营主，事情尚有可疑，请彻查清楚。明日午时。斩！在哪？怎么办？
我知道玉佩不是你偷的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我爹病得很重，我是女扮男装代父从军。可以为你做点什么？求你了，你不要让他知道我没有战死在沙场。何唐，我住了病院以后，每天晚上都在做噩梦。我求你了，求你亲手杀了我的尸体，不要让别人知道。好，把你的噩梦一起烧。出去。是。柔然大军来袭，你快点走，快走。快走。放了我以后你怎么交代？这是打仗，没那么多以后。快走，走啊！快！来！
快把他抬过来，快！保持镇定，抬到那边去。快烧水，备药酒，准备布条。是是，布条。快把他抬到那边去。把他肩扛过来。小姐，没有你以后我该怎么办呢？你还有我们。走吧。李。是难得的将才，你的身份我会替你保密，留下来吧。我怕他们的家里人看见这一带血的军牌会难过。来，其实我很怕血，我爹不喜欢我，嫌我没出息，连只兔子都不敢杀，就把我赶出了门。你不是害怕，不是不敢，你是不愿意。对啊，所以我拼命把自己做好，想证明给他看。我之前还挺怨他的，但是我现在明白，他是在磨练我。我有我自己的办法，我把心里的害怕想象成一个人，然后大声对他说：“我不怕你。”就好了。我不怕你。说什么？没什么。皇兴三年，国师英才，冯营主英勇殉国，在此任命文泰为营主，花木兰为副营，望两人带领第六兵营为国尽忠。柔然王子门徒近来正在集结草原各部族，恐怕是大战在即，我下令各兵营皆主动出击，削减柔然兵力，你们行动吧。
我现在终于明白，为什么我爹说战场上不应该有感情。我们被封赏为将军，可是谁又来封赏他们呢？小时候我爹说身边的人死去了会变成天上的星星。单月，魏军花木兰跟文泰大败巴乌尔。没想到魏国还有像老虎的猛将。父王，一头狼可以杀死一只羊，十头狼就可以吃掉猛虎。恳请单于别再分散兵力了。柔然立国150年，我们的族人越来越少，生计艰难啊。父王，女儿想做魏国的皇后，如果我做了皇后，我们就可以和中原人结成友邦了。我们可以用我们的皮毛还有马匹换他们的盐和铁，这该多好啊。如果没有你哥哥，你就是未来的单于，草原的王。单于，孩子，我早已经给了你自由，你还留下来陪了我这么多年。我希望我死的时候能够听着你的歌声下葬，到时候你就带着你的族人回去吧。柔然人应该有个朋友。花将军，文泰将军在前面探路时遭到袭击，他命你原地待命，守护粮草。秀才，将军，原地护粮。是。所有骑兵，跟我走。是。花将军，花将军，文将军，请您留守原地啊！所有粮车，所有粮车那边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担心你会出事。走！花将军，你一走，我们就遭到袭击了。是，是怎么回事？秀才，秀才。秀才，秀才，秀才，你撑住啊！秀才，秀才，你撑住啊！你家的媳妇儿还在等你啊！挺住啊！其实我没媳妇儿的，出门前我答应我爹回去给他抱孙子。将军，我没保护好粮草，对不起，我带回去给我爹，对不起。秀才，秀才，秀才，你
秀才。还想去哪里？找他们！你在战场上的冲动，害死了这么多兄弟，你看见了吗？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去找你们。真的好害怕，我怕你回不来。我已经失去了很多兄弟，我不能再失去你。你爹说的对，在战场上绝不能有感情。如果你是我呢？你不会来吗？我不会。为什么爹疼着打仗会心疼？我打了一仗又一仗，兄弟走了一个又一个，我真的不想再打仗了。大家正等着将军出战呢。我想再要打仗，你不要当个将军，我要做一个普通人。谁想打仗？我也不想再打仗了。如果可以用我的生命去停止这场战争的话，我早就做了。没得选。你穿上了将军的战甲，就不再属于你。这就是战争。你留下。只有这一次。Thank you.
文泰哥在死之前就要把这交给我。他叫你不要放弃。现在谁还会管我？是啊，文将军不在啊，花将军有好久没来练兵了。是，别管了，来来来，别往那喝。花将军。没事。瞧，我都说没人管了，继续喝酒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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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下令，暂停训练。我们一起练，起来。练什么？将军都不管我们了。咱们还有将军吗？你说什么？哎，不会，不会，我们自己练，我们自己练。再不是我崇拜的木兰姐，你的逃避却害死了文泰哥，以后还会害死一大半的兄弟。你好自私。他一心想要看到你成为一个好的将领，如果他现在看到你这个样子，一定很失望。
你们眼中的花将军，其实是一个最害怕打仗的人。我一直在害怕，一直在逃避。没想到，我的害怕和逃避，让我失去了生命中最重要的朋友。他的离开让我明白的，逃避停止不了战争，害怕只能让我们失去更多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变得更加强大，保护你们每一个人，而你们也要变得更加强大，保护起身边的每一个人。你们愿意吗？华将军威武！魏军威武！华将军威武！华将军威武！华将军威武！大哥，无论我活不活得下去，告诉莫兰，我死了，不剪断他情感上的牵绊，他不能够真正的强大。答应我，答应我。嗯。将军领兵五千，引柔然铁骑渡河之时，趁机命人上游决堤，冲走无数敌军，不费一兵一卒，歼敌一万。黄兴七年，与敌300里，适逢大雪，敌以为我军已退，未料花将军不畏艰苦，追踪与敌藏身处，攻其不备，歼敌20000，俘敌3000。柔然人自此闻花丧胆呐！而且花将军领兵作战，始终立于士兵之前，士兵受其感召，皆甘为其人。对待附近的军营，见微不避救，故在我大魏军中，威信极高，人缘也特别好。黄兴八年，花将军区区3000人。好了，不用再说了。降为虎头军，为什么要把花将军降为虎头军？我说的是你，拉出去。是，大将军。打胜仗有酒喝。花将军，你是了汉的，我要跟你做兄弟。对不起，花将军。花将军他喝醉了。花将军，我没喝醉。我们把真相告诉木兰姐吧。不行，如今军心巩固，士气
全系莫兰医生，我一直都希望他，他的心能够硬起来，不再为感情的事情所困扰。悠然为灭，何以为家？以国事为重。你们两个好孤独。浮屠社伦大纳和布鲁镇组长都在城外，准备向王子辞行。王子，布海一战我部族伤亡惨重，想回草原休养生息了。此次集结你们，不是为了抢掠，只要东湖、大越、大宛各部聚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举兵取下中土，从此离开北方的苦寒之地，实现我们柔然的梦想。此时，我需要大家的团结。你们说呢？老单于慈悲，已经恩准我们回去了。是的，王子。来，拿酒。父王慈悲，你们也辛苦了。浮屠，这次你最辛苦，我先送你。谢王子。谁喝下一杯？父王，浮屠挑动各部退战，我把他杀了。孩子，我知道你心里委屈，在草原上奔波多年，聚集了那么多的部族。父王，孩儿的命都是您给的，谈不上什么委屈。士气低落，不堪再战。我们要为柔然留下血脉。你将来做单于就知道了。我就是不甘心。以咱们的实力，并不一定会输嘛。那也不一定赢啊。我们退吧。您还记得我小时候经常问您，我们为什么老去抢别人的东西？您是怎么说的？我们柔然人没有铁呀，那抢铁做什么呢？做武器呀。做武器又干什么呢？好抢劫。其实啊，我跟妹妹是一样的，我也梦想着有一天能够终止我们柔然人连年的抢掠，过上魏国人丰衣足食的生活。只要取下魏国国土，我就会实现我的抱负。父王，你应该赞成我的，对吗？单于已经擦好了。留下来侍奉我。
灵魂已经升天了。从今天起，我门徒就是你们的新单于。柔然王子，以后他就是天下的霸主。他柔然门徒已成为新单于，集结20万大军准备南犯。诸位将军意下如何？大将军，我曾与门徒交锋，此人性情残暴，此番我军以8万敌其20万之众，不如退守关内，以逸待劳。大将军以为如何？大将军，我方一退，士气低落。若门徒此时全力追击，我方定然伤亡惨重。恳请大将军万不能退。我愿请命，做大将军的前锋。花将军如此忠勇，不知即将安出啊？凡战者，以正合，以奇胜。一般而言，大军用于正面对阵，次军为暗中奇袭。但此番我要反着来，我为主军，而大将军的主力为骑兵。只要木兰赢得首胜，触怒门徒，让他对我们穷追猛打，我便佯装被困于峡谷绝路之中。门徒以为我军必为其刀俎，其军心一定松懈。大将军伏击其后方无备，敌军一旦吃惊回身，请大将军放弃狼烟，我便带兵转身杀入，令其首尾不能相顾。好，准你领兵20000。大将军，兵贵神速，我想今夜就动身，请大将军先置粮草于峡谷之中，以备我用。就依此计而行。是。多谢大将军。我是大卫平北将军花木兰。你们的大将军做了缩头乌龟，派你这么个小卒子前来送死。这里是大卫的国土，请你们走。我就是喜欢你们的国土啊。记住了，为人是羊，我们柔然是狼。将军，我们的队伍里有汉人、士人、鲜卑人、羌人，没有羊。这他们20000，给你40000，2个时辰吃光他们。是。
全军出动，他们中计了。标记本部，前队后至，掩护大军退至峡谷。是。Yeah!
木兰，木兰，木兰，花木兰。我就知道你没有死。啊，木兰，赵俊一，是，忍住，忍住，柔然兵来了，将军。柔然兵来了，全体撤退。将军，若些伤兵，恐怕有误行动。全体撤退！将军，木兰，将军，三王，全体撤退！兄弟们，我们尽我们最后一份力。协助我们的将军撤退，好不好？好！将军，俊一跟所有的药品在遇到毒龙的时候已经不见了踪影了。停！单于，何不乘胜追击，灭了花木兰，再追藏氏。这种绝地，他往哪儿跑？困。单于的意思是，杀人只是一瞬之间的事。我喜欢看别人绝望，尤其是花木兰。
启禀华将军，经彻底搜查，谷中未发现任何粮草雨水。集合所有士兵的粮草，重新分配，放倒战马。放倒战马，盛装马血备用。是。大将军的狼烟，是我们最后的希望了。万一我撑不下去了，你替我带兄弟们守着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看着你，你做得很好。将军，将军，救啊！救你的兄弟们出来！救你们呢！救啊！叫你们将军出来救你啊！
不要中计。冷成虎。是的，是展玉，给我杀！杀！现在清静多了，粮食没了，没有办法再守下去了。大将军真的不回来了？要是再没有粮，你跟兄弟们就撑不下去了。就是死，我要死在战场上。会陪我吗？陪。
位将士，我军退居此处，本是为了和大将军合力制敌，没想到大将军背弃了我们。今天我们将血染沙场，身后就是家乡，纵然流下最后的血，纵然化成大漠里的一具尸骨，我们也要拼死守护它，要让柔然人知道我们大魏将士永不屈服，绝不退让。士兵可以叛我，将军可以弃我，但我花木兰绝不背叛国家。各位兄弟们，吃完斋顿，斩杀他们的单于，砍倒他们的大旗，你们怕死吗？怕！你们怕死吗？杀！杀！杀！你杀我吧，将军！黑风不能杀，将军！黑风不能杀呀，将军！不能杀，将军！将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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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休息一下吧。叫你们单于出来说话！我大魏皇第七皇子拓跋宏，你们最好的军衣跟粮食，跟你走，放我的兄弟们回去。一个活的皇子换几千个士兵，是
将军复原的这么快。我还有很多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将军，等兄弟们的伤都好了，带他们回去。将军，你这是要去哪里啊？你们不准跟着我。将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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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军令。将军，诸位珍重。将军。干什么啊？捡起来。是。你说你那位父皇会出多少金子来赎你啊？他不喜欢我，可能要让你失望了。哼，连狼都会舍命保护自己的幼崽，更何况人呢？我从来没有跟狼做过朋友，以后也不会。嗯。你说的没错，在你的眼里我是狼，可是对于我们柔然来说，我是个千古不遇的英主。得人心者得天下，你以为天下是刀枪抢来的？赫赫战功让百姓过上好日子，就算你侥幸赢，有成千上万像我这样的人拼死搏斗，白骨累累，满足的只是你一个人的野心。你酒量太差，说最后，心里在想什么？别着急。等我打下了魏国的江山，当上了皇上，一定满足你那个当皇后的心愿。我想做魏国的皇后，是为了柔然的子民世世代代不再受战火之苦。与你根本不同，不管你打下多少江山，我永远不会赞同你的做法。公主请放心，我是北魏的将军花木兰。我知道你，你是想用我来救你们的皇子吗？你希望两国停止战争的理想
我十分尊重。我希望能帮助你达成心愿。达成心愿？你太高估我了。我不过是个女人。我哥哥师父即位，我也只是敢怒不敢言。其实木兰也是个女人。真没想到，我替父从军，只为尽孝，从来都没有想过建功立业，更没有想到有一天会变成战场上的一个屠夫。这十二年来，我内心没有得到一刻释怀。公主，我有解决引起战争的祸首，才能停止这场战争。天下苍生和你的命运都在自己手里。你们的使者来过了，我提的要求怎么全都答应了？你的父皇真是太喜欢你了，多谢你告诉我这件事情。哎，传令各部，狂放三天。谢谢将军。我想通了，你是对的，夫君，请进此爵。好，来。替老叉牛报仇！忍住！将军臧质贪生怕死，朕已经处置了。参见皇上。恭送将军还乡。师父。哎，我爹呢？爹，天天在这儿等你。
爹，我回来了。我封花木兰为魏国大将军。木兰不想为官，征战十二年，从未进过小道。我爹多病，请皇上恩准我回家吧。木兰本是女儿身，请皇上治我的罪。有你这样的女人是国家的福气，朕早就赦免你的罪了。谢皇上。朕有件喜事要昭告天下，朕的红儿将与柔然公主联姻，两邦有睦，永止刀兵，从此天下安宁。魏成，谢皇上。和柔然公主联姻是国家大事，你明白自己的责任了吗？孩儿明白。真好，从小就孝顺、懂事、听话，现在呀，又成了一个漂亮的将军。来了，来了。一起走吧，不管去哪里。你曾经说过，如果能用自己的生命去换取这个国家的安宁，你一定会去做。让我放弃生命很容易，放弃最爱的人这太难。更多的小户，不要再让更多的情人最后只等到一块带血的裙摆。我明白，
王吧。12年来，我每天在战场上醒来的第一个念头就是想起你，因为你在，我才有勇气把眼睛睁开。以后的每一天也都会这样。离家太远就会忘记故乡，杀人太多就会忘记自己。在战场上死去，生命像雨水落入大地，毫无痕迹。如果那时候你爱上了一个人，希望会从泥土中重新绽放，热烈地拥抱生命。文泰，谢谢你。我看得见云在天上混乱的飞，我听得见滚滚沙场埋一滴泪。这是谁的沙漠，我忘了我是谁又是谁，燃着在黑山睡，在黄河风吹往北。昨日故乡东市骏马在。